快乐他来了，是这个。我买了雪松娃娃，它是白色的，是在某鱼买的。这个是45，大雪压轻松，轻松很轻松。然后就是这样子的一个，拆开看一下。这一个是不是散货，它就是那种正版的，但是因为有点旧了，这个盒子就很旧，但是无所谓啦，这个价钱跟散货价钱差不多了。现在雪松的这个散货没看到有卖，反正就挺少的，买个正版挺好的。就是这样，它的小胖羊是 relax， 然后是白色的，拧开，然后它的这个脸呀跟小绿松是一样的。我家拿小绿松出来啊，它这个是 relax 放轻松，请放松，就是这样的一个卡片。小绿松，你看它俩上面都是这种结嘴笑，然后小牙齿的，所以它俩是很像的。然后腿上也都是 relax， 然后呢是桃子，再然后呢是正常松松，就是说超喜欢。好了，那这样看起来我就有点后悔没有买那个有底座的，就它一个感觉就是不是很搭配，而且很喜欢这四只，然后超棒，就是我没有想到我能齐齐这四只。之前我买它的时候只是想买一个平平无奇的18块的减小漏，结果莫名其妙多了这么多，但是都很棒，都很喜欢。好的，那今天的视频